本月是全国的家庭暴力觉醒月，纽约市政府宣布推出新的计划，希望可以减少在室内发生的家庭暴力案件。Mayor's Office to Combat Domestic Violence。有关打击家庭暴力的计划由市长白思豪办公室主导，计划将会加强在政府楼进行和家庭暴力有关的外展服务。负责计划的市府官员希望可以将家庭暴力的受害者以及家庭暴力的高危人群转介到纽约市不同的部门以及机构，让受害者及受影响的人士可以获得全面的支援服务。在上个星期五，曼哈顿发生了一宗奇怪的案件，一名男子向一间餐厅投掷烟雾弹。警方刚刚发布了当日由闭路电视拍摄的片段。在最新发布的片段中，可以看到一名男子从地铁通风系统的出入口闸门爬出地面，然后向餐厅投掷烟雾弹。这条片段是由隔离另一间餐厅的闭路电视所拍到的。案发地点是曼哈顿 Village 地区的六大道，时间是上周五傍晚六点钟左右。幸好在事件中并没有任何人受伤，不过这宗案件让附近的居民觉得非常奇怪。有人表示，地铁的通风系统可以让人随便出入，令市民感到没有安全感。也有人表示，这名疑犯可能是因为万圣节临近，所以就进行恶作剧。警方表示，疑犯年约20岁，有金黄色卷发，犯案时头戴 cap 帽。有消息的市民可以致电800-577-8477同警方联络。在未来的几个月，纽约地铁站的无线通信以及上网服务将会扩展到皇后区的地铁站。大都会捷运署及有关服务的承包商交通无线公司表示，皇后区将会有29个地铁站在今年年底之前提供无线上网服务让乘客使用，其中就包括连接 E 车、M 车、G 车和7号车线路的 Court Square 23节车站，而服务也会在曼哈顿扩展，临近大中央车站、先锋广场和布莱恩特公园的地铁站也将会有无线上网服务。在去年，已经有36个位于曼哈顿的地铁站安装了提供无线上网服务的系统。为了备战11月的大选，40选区州众议员、共和党籍华裔参选人任伯年以及其竞选团队已经进入了筹备阶段。今天上午，他也特别来到了老人中心，争取耆老选票。任伯年来到法拉盛福州会老人中心，在开往耆老的同时，也为老人中心的老人们买来蛋糕慰问。每一次任伯年的来到都受到老人们的欢迎。今天拜访老人中心主要是为了11月4号的大选争取更多华裔耆老的选票支持。任伯年表示，此前他提出了减轻小商家负担、反对取消特殊高中入学考试改革等多个提案。近期就法拉盛第3停车场将建成可负担住房的计划，他也有不同的意见。任伯年指出，法拉盛第3停车场应建成老人公寓，让耆老安度晚年。他表示，根据第3停车场的位置，到达地铁站、图书馆、邮局、诊所、超市及附近多个老人中心的距离很近，因此如果该地址建成老年公寓，则更好地满足了耆老出行、购物和就医。他还表示，该提案目前已经受到了社区众多耆老的欢迎。任伯年在现场激情的讲话中说，法拉盛老人数量庞大，老人中心不断增加，但老人公寓却无法满足现在的需要。老人公寓的建设也将对法拉盛的交通、商业等等都有积极因素。目前竞选团队的几十名义工开始以电话形式或在免街设摊位帮助选民登记，呼吁各族裔的民众积极地参与投票。他强调，只有选民们踊跃投票支持选举，才能彰显一个华人社区的选举力。华语电视记者采访报道。美国本土的埃博拉疫情引起了各方的注意。纽约医院皇后医疗中心14日举行记者会，宣布该医院已就埃博拉病毒疾病进行演习演练，以因应未来可能出现类似病患者的处理。不过，医疗专家指出，目前纽约市并没有出现病例，民众无需过于恐慌。如果出现类似的情况，应该先与自己的家庭医生联系。近来民众最常听的名字就是埃博拉病毒，但许多人对这个病毒到底是如何传染及症状如何却不清楚。由于美国本土首例感染埃博拉病毒患者在美国发病身亡之后，在社区引起了民众对这个病毒的忧虑。
为了协助社区民众了解这种病状及应应的措施，纽约医院皇后医疗中心14号召开记者会，由该院的传染科主任席格莫瑞主持。出席人士还包括疾病控制与病患服务临床主任华裔林以儿、急诊部主席坎丘、及紧急服务护理长波格、社区发展部行政主任杨明德等代表。传染科主任席格莫瑞也宣布，该院已就伊波拉病毒疾病进行演习演练，并训练医护人员，以因应未来可能出现伊波拉病人的紧急处理状况。同时，该院也根据国家疾病防治中心 CDC 的指导原则，进行一切的医疗准备。不过，医疗专家也指出，目前纽约市没有出现伊波拉病例，民众无需过于恐慌。而且，这种病毒不是经由空气传染，而是经由直接接触病人体液感染的。You know, even if they were coughing, I would not catch Ebola. It really is close bodily.Blood and body fluid contact. 据介绍，由于伊波拉病毒初期症状会出现高烧、严重倦怠、头痛、呕吐、腹泻等症状，与流行性感冒症状类似，容易引起混淆。建议民众如出现疑似感染，应该先与家庭医生联系。那如果说你觉得是有这个可能的话，你第一件事应该跟你的医生、一般的医生联络，因为我们医院呢一直会跟社区的医生的联络，给他们最新的知识，然后教育他们。那他们如果觉得说你有这个可能的话，他会跟那个卫生局联络，然后看得到新的指示。民众若想知道更多伊波拉病毒，可以上国家疾病防治中心的网站www.cdc.gov 查询。华语电视记者杨展天，纽约采访报道。美国马来西亚华人工会俱乐部13日晚间在法拉盛设宴欢迎马来西亚财政部副部长暨马华工会党部副总会长蔡志勇到访纽约，并与纽约马来西亚华侨就促进海外党员团结合作进行交流与沟通。因出席日前在华府举行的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及世界银行年度会议，到美访问的马来西亚财政部副部长蔡志勇13号晚间在返国前夕出席了由美国马来西亚华人工会俱乐部举行的欢迎晚宴，受到马来西亚旅美联谊会董事局主席邦君雄、会长陈雅汉、执行总监廖瑞龙等众多旅美联谊会以及美国马华工会理事成员的热烈欢迎。蔡志勇表示，此次代表财政部出席国际货币基金组织会议，与美方代表及东盟国家代表多方商谈，向国际社会介绍马来西亚的经济现况，也欢迎国际企业到马来西亚投资拓展商机。对于美国与马来西亚两国的未来双边贸易，他也十分看好。贸易方面呢，我们相信在未来方面呢，肯定能够增加。甚至我们最近呢都了解，就是美国那个总统呢，巴拉奥巴马都有来过马来西亚，主要的是来讨论怎么样来激发更多的这个。投资，尤其是从美国在马来西亚或者马来西亚公司呢，在这个美国方面呢购买产业啊，或者投资在美国。身为马华工会党部副总会长的蔡志勇，也与纽约大马华侨们就促进海外党员团结合作进行交流与沟通。所以呢，这次我来到纽约呢，也特地的安排跟这个我们马华工会的这个俱乐部的主席。来讨论是否在未来方面呢，怎么样来加强马华的这个地位在这个美国，使到呢他们也更认识马华，而使到他们回到马来西亚呢也能够参与马华。董事局主席邦君雄也向蔡志勇表达了纽约地区马华工会成员计划在纽约设立永久会所，发展会务，延揽更多的海外人才加入马华工会的行列。华语电视记者杨展天，纽约采访报道。